来台中丰原旅游，一定不能错过这家智慧化的租车服务。火车站出站后，走路只要2分钟，即可抵达租车地点。出站后向右转，往丰原转运中心，靠左侧走，搭乘电梯，记得要搭到地下2楼。出电梯后向左转，就可以看到智慧租机车的地方咯。有提供汽油机车，也有 Gogoro 电动机车。注册会员即可开始租借，建议先预约哦。立即搜寻宝城智慧租机车，来趟便利的旅游体验吧。